今天做的这道肥牛饭，但凡你们做过一次，以后还会做99次。首先准备半斤250克的肥牛，我这个是超市里最便宜的冷冻肥牛。再准备1/4的洋葱，慢慢切成丝。如果喜欢吃洋葱，可以放半个洋葱，洋葱越多越好吃。最后是金针菇，不用太多，一点点就行，把头去掉，冲洗一下。如果没有金针菇，可以不放，也可以用一点青菜来代替。最关键的酱料配方来了，一共需要3种调料：半勺白砂糖、1勺韩式辣酱、1勺生抽、5勺清水，搅拌均匀。这时候我掐指一算，你们可能没有韩式辣酱，我想了想，超市里的这个豆瓣酱你们应该都有吧？那我再用豆瓣酱再调一个酱料。今天做2个口味的肥牛饭，看看哪个更好吃。这些食材和调料是正常1个人1碗米饭的量，如果做2个人的加1倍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起锅不需要倒油，直接把冷冻肥牛放进去煎一下，因为肥牛自己会出油出水分的。如果放一点油煎一下会更香，我为了减肥就不放了。有些小伙伴可能会说，肥牛怎么不焯水？我试过焯水和不焯水的，味道都差不多。为了方便点我就省略了。肥牛变颜色后，用肥牛的油炒一下洋葱，洋葱要炒软，这样才能把洋葱的香甜味炒出来。炒至肥牛的水分弄干后，再倒入准备好的酱料，最后翻炒2分钟收汁，再放点金针菇翻炒均匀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我来尝尝哪个更好吃。韩式辣酱口味的我已经做很多次了，香辣带微甜，这个我以后一定会给身边的人做一做，想要让别人夸夸我。豆瓣酱口味的我今天第一次尝试，这个酱香味真的太香了，我仿佛又发现了一个新大陆。最后的结论是，小孩子才做选择，我全都要。